好，第5题这一题应用问题。他说要举办一个校外教学活动的时候，定价如果是6000块的时候，定价6000块，那么应该会有40个同学参加。现在根据统计的结果，过去的经验可以知道，如果价格提高300块，那变贵了，那参加的人可能意愿就降低了，对不对？就会少一个人参加。每提高300块就少一个人，那当然就可以知道，如果提高600块，那就少2个。提高300块，那就少3个，那以此类推，提高3000块就少10个，价格越高，人数就越少，好不好？那他问你说，请问价格定为多少钱的时候，总收入最多？总收入最多，什么叫总收入？一个人看看他多少钱，例如说6000块的话，那看看会有几个人参加，40个人，那收入是不是就是价格乘上人数，6000乘以40，这就是收入，对不对？那所以说，我可以知道收入怎么算？收入就是价格跟人数相乘的结果，就是总收入。来，我写一下。所以我们可以知道，总收入题目最后的所求，总收入就等于总人数乘上每个人的单价，每个人应该缴付的费用价格。好，那可是题目告诉我们了。如果说价格是6000块的时候，人数是40个人；如果价格是6000块的时候，人数是40个人。这是刚好6000块的时候。可是今天我想要把费用调涨的话，每调涨300块，那人数就少一个，对不对？费用多300就少一个，多600就少2个，多900就少3个，多1200就少4个。刚刚说过了，多3000块那就少10个，以此类推。来，那所以说我现在应该要怎么做定价嘞？我应该怎么做定价？每提高300块就少一个，所以说300块钱就会换一个人，一个人换300块钱，对不对？每提高300块少一个。反过来说，每下降300块多一个，那所以说我应该要上升还是下降多少钱嘞？那来，一单位是300的话，我应该要提高或下降几个300？不晓得，那怎么办？那当然做一个简单的假设喽。来，所以这个题目应用问题，你要懂得自己切入，自己假设，好不好？我自己假设总共应该要下降几个300元？下降 X 个可以吗？如果说下降一个300块，就少一个人。不好意思，提高一个300块就少一个人，提高2个300块就少2个人，提高3个300块就少3个人，提高几个300块？我假设提高了 X 个300块，好不好？如果提高了 X 个300块，叫做提高300X 元，那人数就会少掉 X 人。那所以把它乘在一起的结果，这就叫做总收入。我以函数 f(x) 来称呼它，可以吗？如果到目前为止都可以的话，你就会发现我列式列出来了，总人数叫做40减 x， 每个人单价叫做6000加上300x。那题目现在问什么？现在题目是说，那请问在满足这样条件之下，总收入怎么样会最高？来，总收入整个函数最大值的意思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大值怎么算？来，请看一下在白板上面的地方。所以我已经列出式子了，在一个24式当中怎么求最大值？那就先把能够提的提出去，前面可以提出300，两个是300的倍数，我把300提出去，好不好？不止如此，后面我把这个负号也把它提出去，一起提走负号的结果，顺便整理一下，我把它直接快速整理出来给你。来，怎么求最小值或最大值？2次函数求极值一定是配方的动作，所以前面负300留着之外，里面的地方进行配方 ，x 平方减掉20个 x 可以配成 x 减10的完全平方。配方的时候多加100进去，外面扣100回来，变成负900这样的结果，可以吗？到这里为止都可以的话，开头是负号，开口向下的2次函数。当然，顶点的位置就是最大值的位置，对不对？顶点在 x 等于10的地方，所以立刻知道说 x 等于10的时候，总收入最多，总收入最多，因为来到最大值的位置。而这个总收入是多少钱？把 x 等于10正带进去，10带进去，上面或底下这里都可以带进去的结果，可以得到最多的钱27万块是总收入最多。而这个时候价格定价应该多少钱？这时候，因为题目最后问的是每个人应该要缴多少钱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知道 x 等于10咯 ，x 等于10。那所以说回到刚刚这个地方，我所假设的定价是什么
定价是6000加上300F等于10啦。那所以说定价是不是就是等于6000加上300乘以现在知道的 F 等于10？那所以是不是就是9000块钱的意思？可以吗？所以当然最后题目所求就是问你说每个人的定价应该多少钱？答9000块钱，这就是最后的答案，可以吗？